星期五早高峰期间，纽约州进入紧急状态，部分地区发布了洪水预警，其中危险而且危及生命的干预为纽约市的道路和公共交通造成了严重影响。纽约州长霍楚宣布纽约市长岛和哈德逊河谷进入紧急状态，他敦促住在低洼地区的纽约市民采取额外的预防措施，因为我们不习惯应对这种规模的干预。霍楚话俾当地媒体 NY 一听，如果有咩办法可以留喺屋企，请咁样做。佢补充话，如果你住喺容易受到洪水袭击嘅房屋里边，要有逃生路线。你长嘅雨可能会致命。呢、这个就系我对纽约人要讲嘅。曼哈顿、布鲁克林同埋皇后区嘅暴洪警报被延长至下午12:30。星期五早上，布朗士同埋史丹顿岛以及苏纳哈德逊、皮尔根、威切斯特、克罗兰和菲尔德在内的多个县都发布了暴洪警报。据 NBC 新闻报道，星期五上午，纽新康部分地区有2300万人处于洪水预警之下，其中纽约地区的预警将会持续去到星期六早上6点。泽西海岸就发布了沿海洪水警报，大雨对公共交通造成了重大的影响。由于干预和洪水，纽约市多条的地铁线路都停运或者部分停运，特别是在布鲁克林，拉瓜迪亚机场就宣布将会关闭航站楼 A， 所有从该机场出发的旅客在出行之前都应该要联系航空公司了解航班状况。肯尼迪机场和纽瓦克机场就都报告了航班延误。随着热带风暴奥菲里亚的残余带来最后一击，星期五早上布鲁克林部分地区是3小时内的干预和1个月的干预量等同超过了4英寸。纽新康其他地区就迎来了每小时1至2英寸的强干预，预计将会持续去到星期五晚上。AccuWeather 说，一些地区的干预量可能会高达8英寸，大部分地区预计将会迎来2至4英寸的干预。纽约州长霍楚和新泽西州长麦菲都已经指示了政府机构和市府机构协调准备应对洪水。